上海的米子们请注意，八月八日至十五日可以去龙湖上海虹桥天街和龙湖上海闵航天街打卡周深。为庆祝周深单曲《花开忘忧》在腾讯音乐有你榜连续登榜一百周，保持并不断刷新着有你榜在榜最久歌曲记录。腾讯音乐有你榜联手龙湖上海虹桥天街、龙湖上海闵航天街，于八月八日至十五日，在商场户外大屏连续一周不间断轮播，在附近的米子可以去打卡一下哦。 腾讯音乐由你榜官微在七日也总结了周深新歌 Walla Li Longla 榜首周成绩，以九十五点九二的首周得分拿下第三十一期 Top 八，也获得了第三十一期推荐度 Top B，成为了周深第一百一十九首高分歌曲。突然想到，马上就是南京演唱会了，这首歌应该会出现在演唱会上吧？想想到时候几万人一起 Walla Li Longla Ziliu Walla，就莫名的兴奋和好笑。 说到演唱会，康师傅老母鸡汤面八点一零至十一号每天中午十二点二十九分开始，会在龙湖南京河西天街发放应援礼包，去看演唱会的米子可以领取哦。而且七日康师傅老母鸡汤面更新了一则周深的立秋口播，最后说下关梅对周深歌曲的喜爱。人民网在七日用周深浮光为 BGM 发了浙江渐变粉色并地莲绽放的视频。 新华社艾特周深以小美满为 BGM 发了立秋时节国家植物园繁花似锦的视频，发博说：“伴着周深的小美满，跟随镜头一起打卡秋天里的美丽中国。”又水了一个视频，只为安利周深。